志工队一早就开始准备包粽子的材料，炒粽料、包粽子、煮粽子，忙得不亦乐乎。社头乡南底社区发展协会的社区照顾关怀据点启用了，五日当天同时举办105年庆端阳粽福田活动，期望社区干部及志工发挥社区照顾关怀据点的功能，使居民都能安居乐业。我们现在到每个邻、每户去服务那个老人希望能建立跟那老人互动的关系，很亲密的关系，这样。今天是一个庆端阳跟揭牌的仪式，我们能够服务更多的我们的乡村里面的老人创造更多的活力，制造更好的和谐的村里。阿兰端午节。咱的社区真有用心，把肉粽，大家拢把肉粽，吼，啊，佫有这个节目，来佮咱大家会当快快乐乐，啊，有诶钟头，大家拢叫来，吼，来享用这个肉粽，啊，欢欢喜喜来过这个五日节，啊，咱这志工，啊，大家拢啊欢喜做甘愿心，吼，拢无聊，讲起来吼，做志工人真正辛苦，啊，但是做志工人拢真正快乐。让现场民众一边看精彩节目，一边吃粽子。活动结束后，由志工队还发送爱心粽给独居老人及贫户，让他们也能够享受一个飘着粽香的端午节。公益频道许维珍社头采访报道。